寒战，我回来啦，快欢迎我。还是一锅。我知道，虽然文宁看着斯追他们，我自己就这么匆匆地赶回来了。下回别走窗户。你身上怎么这么冷？好像吹了半天半宿的风呢，还滚了一身的草屑。你再过来点，借我暖暖呗。暖和点了。好点了。反正我能不能明天早上再沐浴啊？那把靴子脱了。好呀。我脚也冷，你帮我暖暖。别乱动，我都上你的床了，还想叫我乱动啊？叔父回来了。哦，你叔父住的地方离我们那么近，要是被他听到什么可就不好了。所以，我们小声点。抖音。